电视剧《我的漂亮朋友》持续热播中，我们都知道邢天明是个非常悲惨的男人，他因为被前女友背叛伤透了心，所以对待感情的态度非常谨慎，直到遇见了刘文静，邢天明再次感受到真爱，两人互生情愫，眼看就要在一起了。可当富二代叶辉出现在刘文静身边后，邢天明的噩梦似乎又要重演了，谁让他近水楼台不把握住。这不，刘文静率先被叶辉给撩到手了，心爱的女人成了别人的对象，可怜的邢天明只好借酒消愁。这天他酒壮怂人胆，绕过叶辉偷偷与刘文静相见，上去就是一个醉酒热吻。刘文静被邢天明的痴心所打动，可叶辉只感到绿帽子发光，随即他马不停蹄地找到邢天明算账，上去就给了他一拳。邢天明也被激怒了，直接跟叶辉扭打在了一起。刘文静在一旁看得心情无比复杂，也不知道他最终会选择谁呢，真是令人期待啊。